直接从右边到我们家、喔。我刚才，哎、欸，他怎么跟着我啦？哎、欸，熊怎么来了？OK， 抬到一发。哎、欸，这是熊在干嘛？你要帮忙打敌人啊！你是跟着我干嘛嘞？哎、欸，可恶！哎、欸，熊你，他冲过去干嘛？欢迎收看我不喝拿铁频道，接下去玩手 FIFA， 我要活下去。如果没有订阅拿铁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，打开通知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新的影片通知哦。好了，今天要看一下能不能实测到这把汤普森的路西法，想说再测一下。因为这本章毕竟它呢是精准提升了，然后现在版本就是射程的部分有调嘛，就是打远的话射程会降，再来就是爆头伤害的话也降。是像很多枪支，比如说像冲锋枪、散弹枪，你会发现原本的玩法，哎、欸，敌人可能不会死掉了。所以说呢，就是要习惯他这样的枪支要做切枪啊。冲锋枪、散弹枪，你在打中距离上的话呢，你就是要习惯，就是要切成步枪之类的，会比较伤害会比较够啦。大致上是这样子。好，来吧，看一下，因为这个不一定可以刷到我要的枪啊。先看有没有汤普森。哎呀，这场又没有汤普森，有时候很难刷汤普森哎、欸。他有时候不一定会有就对了，所以我们就这样吧。USB Dash 2手枪我记得也降啊，好像所有哎、欸、所有的近战枪吧，差不多算近战枪，就不能够打很远的，不是步枪类的。手枪我记得 M500的爆头伤害有调。咦、欸，看到一个敌人。有个想浪，我怕我们看到我。哎、欸，又倒，我想守一下 PP。哎、欸，来来来，哎、欸，可恶，有点飘，空拳流，打不到，打不到。我有，还有草丛，哇，你连你有草丛，是是是是是。先收，先收，先收，拉个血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先把血拉满。队友撑一下，队友撑一下。好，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哎、欸，怎么倒光啊 ？OK。Double kill。Double kill。哇！不能救，不能救，不能救！跑跑跑跑跑，没血了，给他平一波了。可以，这一滴血，一滴血啊，鸭血大战，这个是拼运气了。剩一滴血，平常扶老奶奶过马路哦、啊，运气比较好一点。MP5 没有办法玩汤普森啊，没汤普森可以撤。哎、欸，白熊萝卜蹲，还感谢我刚刚救命之恩，是不是？绕点哈，我想要绕左边看看。因为现在 MP5 打远开关机伤害不高，爆头伤害也调。看这条路通哪里？哎、欸，为什么有人跟着我？哎、欸，他干嘛跟着我？哎、欸，这没路，啊、这边没有路哦。想要把阿尔派都走一下。First blood。哎，敌人跑到我们家是怎样？直接从右边到我们家、哦。哎、欸、哎，他怎么跟着我啦？我是在测有没有路可以走啦。哎、欸，你这样会漏点啊，打不到是怎样？别动，别动，头开始跑，打不到头。哎、欸，倒倒倒倒，碎碎碎，抓到了。哦，碎碎碎碎碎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熊倒了啦，我不找人啊。超人，哎、欸，跳起来没抬到，哎、欸，跑掉了，哇塞，啊可恶，我要跑掉了 ，double kill， 剩一个队友，你打二，哎、欸，还捡包，哦，好吧，可惜，他跳起来刚好被发现。MP5 吗？没钱了。
不能买，不能买防弹衣啊！等一下从哪里？直接冲好了，四杀！哇，对方好像蛮凶的哦，狂开枪，蛮凶的一样。罗伯敦，空投，我卡这个点，这点要可能机会可以打到你。熊怎么来了？绕点，绕点，绕点。上面。哦，这张地图其实很烦，就是要守的点很多啊，很多洞。First blood。哇，敌人在左后方，我们绕上去好了。脚步声，有人。OK， 抬到一方，137。这是熊在干嘛？你要帮忙打敌人啊！你一直跟着我干嘛嘞？他怎么一直跟着我？他完全不动，在干嘛？等一下，这变电脑了吗？对，我变电脑是不是？这变电脑吗？他怎么一直跟着我？哇塞！哇！怎么那么痛啊？他有装艾瓦洛是不是？啊，敌人来了！可恶！熊你！他冲过去干嘛？你干嘛冲过去啊？他刚刚不要冲过去，从后面一起开枪打，至少一倒一两个吧。他冲过去，然后直接倒。完了完了完了，我们有点危机哦。这是电脑吗？为什么一直跟着我啊？这白熊是电脑，他变成是跟屁熊了。我们还有零杀的，怎么回事？我这样玩起来怪怪的、啊，好像没有队友感觉。就是有一只熊一直跟着我，直接冲了。四号是真的变电脑了，它没有动哎、欸。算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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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应该有可能变电脑吧？不知道是不是？有枪点，这边有人，这边有人。靠人了，嗨。为什么瞬移？哇塞！哇塞！哈哈，怎么说敌人？太扯了，四只啊！太衰了吧！他们怎么赢两场不冲一点啊？还在中距离，剩一个队友。另外两个队友在干嘛？哈哈，他们真有输出吗？我不知道发生什么事。总之，好吧，算了，1-3，完蛋了！哇！要发挥实力了，要发挥实力了，是时候发挥真正的实力了，不然要输了、啊。加油加油加油！哇塞，我刚刚太衰了啦，没有想到敌人竟然都同个点，他们竟然没有，他们都赢那么两场了，还那么不冲，我想说应该已经冲到我们家了吧？哇，这个输就最后一场了。空投，熊又跟着我了啦，是跟屁熊他的衣服颜色又超明显，谁倒了？我们队友挂机，难怪上面有敌人，我们是3-4啊，所以你这个躲，这个躲，哇塞，熊你顾一下好不好？为什么一直有人偷袭我啊？被拉起来 是？拉起来，乖乖倒地啊！还有一个，杀死他！哇！哟！熊来了！他干嘛加入泥胶？他手弹没有 K 到啊，不掉下去吗？这个泥胶！哇，这个泥胶！走！我被这泥胶卡住了，哇塞！先走，先走，先走，超痛！他卡那个顶不下来。碎碎碎，又拔了。K 一颗。可恶，他换点了。完了，没补包了，剩一个。我已经不知道刚刚那个跟屁熊到底在干嘛了。我是不太喜欢观，如果是观众是跟着我或队友啊，烦。
就是大家打好自己的点位，因为有时候会卡到视角，或者是，哇，上面我刚才以为有敌人，有敌人，有敌人啊！刚看一个人在露一个头啊！他怎么速度那么快啊？而且我们有一个队友挂机的样子，我们是少一个队友，然后对方还蛮凶的哦。完了，我们看会不会结束啊？看这个单可行不行？他没有近枪哎！哦呦，这样你打得到？哇塞！他这样你打得到？啊，他换枪了，换枪了。2-3，还可以继续玩就对了。我也没想到结束的时候。好啦好啦，还有机会，我们就再拼一波吧。我们应该有一个队友挂了，不知道去哪里了。有零杀了没有？这个就应该挂了，火龙挂了吧？火龙挂机啊！哎，要不要复活？复活了！不对，不是这个。火龙是哪一个？应该是有挂机啊，我已经分不出来谁是谁，一龙龙一火龙。我这一关了。高人，我想要直接冲了啦，不管了。我先守下空投。靠敌人上面，盲炸一颗。有东西可以捡。被捡走了，可恶的白熊，哈哈，他把东西全部捡光光了啦。四级房右边，他是有，他打倒一个，拜拜。有点贡献哦。我都没杀人，就结束了这样。单可倒了。他起来，剩一个敌人。这一场队友是不是复活了、啊？剩一个，凝胶后直接过去好了。嗨，拜拜。熊熊来捡一波了，追下去就对了，队友复活了，3-3，看来还有机会啊！我刚才有点要放弃这一局了，我是觉得可以不要那么跟的话是 OK 啦，辅助啊，像我刚刚倒的时候他也没有办法救到我、啊，对不对？如果说他跟着我是想要掩护我之类的，那他帮忙攻击或者是帮忙救我之类的。可是都没有，他把防装丢出来了，哈哈哈，坏掉的，算了，不用，3-3啊，拼一波啊，我看能不能偷他们啊，绕一下，绕远一点，左边有空投，怎么又来了啦，你们叫我怎么偷啦？我今天完全偷不了，这场完全偷不了，因为队友跟着我，他们就变一个人形蜈蚣。轮到了，抱歉，还不死，卡住了啦！为什么卡住了？谁放凝胶啊？哇塞，我要气死了！谁放个凝胶？绿色凝胶谁的、啊？我刚被卡住哦。是那只白熊的凝胶，是不是？看一下，刚才发生什么事？为什么被卡住？白熊的凝胶啊 ！OK， 收掉！啊，怎么又一个？哇塞，熊快点！熊，哈哈，可恶！碎哦，你终于派上用场了，哇！我快被这只熊的凝胶给卡死了，他已经卡我两场凝胶。为什么又有一个敌人啊？1-1，完了，我们最后的关键交给这个单可了。单可队友看可以，我先讲一下，那只熊已经害我很多次了。他的凝胶卡到我刚刚是动不了，我刚刚只能往下跳，用射的跳射，幸好那个敌人有倒，我把他杀了，我尽力了。这场输我也没办法，这场输还是会捡精华、因为我要让你们知道，有些队友就是观众。跟场跟的太夸张，就是你，等一下他们对决了。总之来讲，就是不要黏着啦。然后凝胶还卡到我是怎样，卡两场了。哎呦，哈哈，对方丢不准哦。他应该是知道他在这边。啊，收圈了，完了，就要拼一波咯。加油！被毒死了，赢了。
哇塞，就最后敌人被毒死。敌人其实太冲了，敌人刚刚想说直接冲吧。啊，这场八杀4272的伤害，好不好？哎，龙龙有五杀，看来捡的不错。那有一个应该是挂机了，火龙应该是变电脑吧？我不知道是不是变电脑，感觉上很奇怪，那个感觉上没有什么帮助，就是他就是会站在那种会被敌人打死的点，比较像是变成电脑，所以我们这场应该是3-4吧。然后总之这个跟屁熊到最后终于啦，有帮我报仇啦，只是后来又被人家捡回刀，又被倒了。只是有时候你们架凝胶之类要顾虑一下队友啊，因为队友你挡，然后你没被打死，就队友被卡住，这些都会影响到人嘛。可能不是故意的啊，不过就是要注意啊，不管遇到实况组遇到你喜欢的队友都不要连得太近啊。今天就玩到这边啊，然后你们遇到什么队友害过你们呢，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啊，就是有哪些故事都可以在下面留言讨论。如果大家喜欢那天影片的话呢，可以帮你喜欢持续订阅我，打开通知铃铛，后面我会继续介绍 FIFA 攻略情报，也记得订阅 YouTube 主频道、副频道、玩具频道、哪一频道，最后推去 IG 粉丝团搜寻我不喝拿铁就可以找我了。也谢谢你们收看，我们下游戏见哦，拜拜。